其实我们最主要的主题就是想要呈现说，父母亲跟小孩子在相处的过程当中会出现一些状况，所以这是我们是就是有讨论到的状况之一。因为学生有反映说，哦，可能爸爸妈妈常常会讲一些笑话的部分，让我觉得很尴尬。所以我们的这个用意是让爸爸来呈现这个笑话，现场来呈现出一个很尴尬。我们完全没有特别去设计这个节目效果，因为这个笑话也是爸爸提供的这样子。所以我们觉得有点遗憾是说，可能这个整个事情造成了一个误会，因为把这个节目的内容跟其实原住民然后跟主持人都绑在一起了。其实我们觉得对节目来讲有点不公平，因为我们原本一开始的原意并不是这个意思。当初没有想到，我想说这个只是一个舆论效果而已，结果既然也造成这样那么大的那个困扰，真在此向那原住民的朋友道歉。没有这种笑话是出自于网路啦，然后只是我是看那阵看到，然后就把这个笑话的讲出来，没有想到造成那么大的后果。这是网路上面写的，然后我稍微改编了一下这样子。我觉得我一人承担这个后果，既然是我讲出来的，就不应该牵扯到那个陶子杰他们大学生们这个节目。既然我讲出来了，我就一个人就自己一个人要承担这个结果。所以我在这边既然有开记者会，我是向大家说声抱歉。不好意思，因为这个记者会其实我们不是要爸爸来道歉，就是其实我们真的是要还原真相，我们的主题被模糊掉了。我觉得这个对节目来讲，对爸爸来讲好像真的有点不公平。但是今天的问题不在于个别个人，今天我认为说中天你应该要站在是你一个媒体公众的立场上面，今天你叫一个泰雅族的父亲来承担，也不是你主动，但是这样的做法我是觉得隐隐不可的，因为这个简直是一番以番制番的。那今天我们中天这个电视台你播放出去是全国甚至国际全都在看的，但是这是公共的部分，它有公共的私领域的部分，都有私领域的。所以我是觉得我站在我是泰雅族的立场上面，我觉得中天应该是要有一个勇于去面对。那么你在这个过程当中没有一个审查的机制吗？没有一个沟通的机制吗？制作单位会需要严格的做一些把关，这是我们承认我们应该要做的。因为其实这社会群众非常多嘛，就是大家的想法我们都必须要予以尊重。那制作单位这边必须要非常有诚意的来做检讨。那我们今天的想法是说，我们的出发点绝对不会是这个用意，我们也不希望被曲解、被放大。所以这部分，所以我们在这部分，所以在这部分，我们也觉得非常的抱歉。这是制作单位，我们这部分跟电视台也会做研议，然后希望可以有电视台这边，所以你们有承认节目有疏失，对不对？所以在制作上面，我们的确应该要更严格的把关。那你们想要怎么做？未来这部分我们会，你们还有大学生的美里面还有很多原住民的学生。对原住民的同学，为什么我们也会有原住民的同学？只是希望大家都可以来发声，这是一个平台。我们希望我们讨论出来的东西不会一直都是被曲解的。但是你的用意是让观看的人曲解，那就是你们的制作单位就是没有想清楚你们的内容到底要做怎么样的呈现。这个可以，因为我们今天播放影片也是想要让大家来了解说，我们是不是真的有做了这样子错误的示范，是不是真的曲解了。所以这部分就是交给大家来做，就是公平。那我们也会承担我们应该要就是在审查节目上面的一些相对的责任。会请辞吗？会集体请辞吗？这可能要跟电视台做一个研究吧。之前好像陶子有说在失言要请辞，在失言的话就要请辞。这我们会跟电视台研究。那为什么你们看的时候看到这个录影的时候为什么不把它剪掉，或者是请 Luba 再提供其他更容易受到尴尬的笑话，而且是跟原住民没有相关的，为什么没有做？我们在这边补好了。就是如果现场就是这么的尴尬，因为我们的原意做的主题的内容真的不是这个用意。是因为我们身为我是一个阿美族，我可以知道对于原住民的文化你们不是很了解，但是我希望就是在这个场合上面我们可以产生对话。但是我觉得在这个立场上面，我觉得我非常的就是敬佩 Luba
他愿意站出来解释这件事情，但是制作单位在一开始就没有对这件事情做任何的说明。对，我觉得这样子是非常不理智的，因为你们在前面就应该要做怎么样的说明，但是都没有，为什么你们要把责任弄在路霸上面？当然你们是说节目内容本来就是要做尴尬的这个层面，那你对于全部的原住民集体来说，你又是天的说明，看到你说你们没有只针对一个部落，没有单一一个族群，但是在原基法上面就有部落定义了，部落是指集体在这个范围里面生活的住民，那你没有针对哪一个部落，所以你就是在说集体的原住民，是吗？你要承认这点。无限上纲。对，我们没有无限上纲。对，那因为就是你们对于这件事情的无知，对不对？对，因为这是我们必须要多做了解的。对，那你们愿意在这件事情上面就是承认你们的疏失吗？制作单位在制作节目的时候，的确必须要考量非常多的层面，这是我们必须要坦诚，我们要更严格的把关。那如果今天 NCC 要求你们做，就是撤开这个节目，或者是让你们，这个不是我能决定的，对。那今天的记者会只是为了要说明你们那个笑话，只是要为了让，就是这个笑话是我们今天就是还原说我们在制作节目的原意绝对不是这样。那如果有被误会了，我们就是要出来说明。那高层有没有一些做法？电视台的高层目前有沒有，这昨天好像已经有做过回应，电视台的部分，对，做那个回应，真的是受害，没有，我们真的受害，包括我的学生，学汉人的学生在问我说，老师，你们原住民是这样吗？你看那个效益怎么样？真的很痛心哎，真的很痛心哎。这部分我们一定在，你们的那个什么收视率还冲高。是不是？你看，为了这件事情，这个影片要放几次啊？就算你们已经停止重播了，网络上面会一直流传，因为之前就已经太多的，所以你是老师是不是？太多的原住民的事件没有被了解，但是你们也不了解，你们就让这件事情继续下去啊？我们可以跟这个，就是制作单位这边也可以来研究，已经几天了，几天了，做一集内容是可以来澄清所有，到现在还没有道歉，可以。我们刚刚已经表达出，身为原住民的年轻人，你们允许这样子的节目播给我们自己的小孩听吗？这边有泰雅族的小女生呢，我觉得原住民的年轻人。这件事情真的是制作单位你们要检讨，你们不应该把这些原住民的学生拉进来。并不是这个意思，我们并不是这个意思，就是说，我们的做法纯粹就是想要让大家知道我们原本的出发点，我们的主题出发点，因为我们整集的内容，一整集的内容，在这个冷笑话其实只有一小段，但是我们被放大了这件事情，因为大家被受伤了，所以我们出来告诉大家说，这部分我们很遗憾，我们也很抱歉，这是我们应该要做调整的。对，这部分我们还是针对一开始你们的回应，就是在中天网络上面的对外说明这部分，就是电视台的部分，因为制作单位我们这边所做的部分，就是希望可以针对节目内容的部分来做发言。所以你觉得中天的那个对外说明跟你们野火是没有关系的，是这样吗？就是那个，我不是这个意思，我不是这个意思。那所以那个对外说明是野火也赞同的，是这样吗？因为电视台的部分，我觉得你们可能也请各位跟电视台方面就是做一个联系，因为关于内容的部分，我们可以做的说明是这样。